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请看《感应篇》第12句：“月会之日，灶神亦然。”这8个字就是一段。这一篇文字一开始就给我们说明业因果报的原理，接着就给我们说这些事实真相。种善因一定得善果，造恶因决定免不了恶报。那么在紧接着呢，就是天地鬼神的鉴察。这桩事情，古人呢多半能够相信，而现代人呢认为这是迷信，把这桩事情呢通通都疏忽掉了，所以才会感应的巨大的灾祸。有很多人认为有许多是自然的灾害，不是人为的。这种想法说法了，决定是错误的。他不知道虚空法界一切众生跟我们自己是一个生命共同体，所以我们起心动念跟虚空法界一切众生都息息相关，都是关联的。这个道理佛经论里面讲得多，讲得详细。如果我们不能够深入经藏，对于这些理事就很难体会得到。再是随顺自己的烦恼习气，自然就造很重的恶业。造这些恶业，自己不知道啊。自己如果知道自己在造业，这个人就开悟了。佛家讲觉悟了，觉悟就能回头啊，觉悟就能得救啊。所以回头是岸，就能够超越一切灾难。就能够脱离六道十法界，他就做佛做菩萨去了。可是这种根性的人在世间真正是凤毛麟角，10000人当中难得有一个人。佛在经上讲的这个人是过去生中无量劫来的善根福德因缘成熟了，才会有这个现象。大多数人不觉，所以佛菩萨对于这些人并不舍弃，慈悲到了基础，依旧
示现在众生界，在六道，以种种方便启发众生的觉性。一时一生做不到，可以用多生多劫。我们今天在这一生当中能够醒悟，又何尝不是佛菩萨多生多劫的启示？我们这才恍然大悟啊！这正说明了佛事门中不舍一人。可是在我们没有领悟之前，没有回头之前，苦海茫茫啊！业报不可思议，有谁知道？眼前我们也看到很大的灾难这些灾难从哪里来的？业力造成的。谁的业力？真正契入佛法的人知道自己的业力。为什么众生不能向善？我们再把范围缩小。为什么我们自己的同修不能好好的修行？不能够如理如法的修行？我自己没做好啊！我不是一个好样子啊！责任我要承担啊，不能够推卸给别人。自己一定要做一个很好的榜样，就是自度度他。确实做很好的榜样了，这个众生还不能够感悟，那是他的业障深重。我们还继续不断努力帮助他就像经上讲的，用种种方便长时间的帮助他，总有一天他明白了，他回头了。那我们这个教化的功德是有结果的，决定不是白费。感应篇在这个里面讲这些鬼神监察人间，说了3段。第一段讲天神，第二段讲三世神。三世神是我们佛门讲的世神神识世神。今天我们看这个2句灶神。灶神呢是监察一个人家的家庭，监察一个家庭前面讲的天神、三世神是监察我们个人，这个是监察家庭。你这一家行善行恶，他都清楚在中国过去民间，每一家都供养灶神
年岁大一点的人，这个记忆应该很深刻。在过去，中国一般家庭厨房里面呢都烧灶。不是像现代化用电器。烧灶呢，建造的时候就给灶神留了一个位置，有个小龛，里面供养灶神。那个灶神龛的旁边还有一副对联，我还记得。上联叫“上天做好事”，下联是“下地保平安”。那么习俗是腊月24，灶神呢就升天了，去报告你这一家人这一年所造的善恶。现在人说这个是迷信的，每一家也不供灶神，不供灶神，灶神还管不管你家的呢？依旧照管。绝对不是说你不供了他就不管了，他照管了。所以从天地鬼神的鉴察，我们了解一个事实真相：吉凶祸福都有预兆，有预警预先来警告你。这个预警在我们现前环境里面太多太多了。只要你头脑冷静，你细心观察，几乎我们六根所接触的，无一不是预警。这个预警很不好，很不利。所以我们自己一定要做一个大转变。我26岁接触到佛法，那个时候我感觉到已经太晚太晚了。我一接触佛法，张家大师就把这些事情交给我，我能相信，我能接受，我能够依教奉行。老师的教诲句句都是真实的，所以我感恩一辈子生活在感恩之中我帮助别人，我教导别人，也是过去老师教我这种心态。真诚、清净、平等，没有分别，对世间一切人事物没有需求尤其现在年岁大了，晚年了，还有什么放不下的？要依照业报。我早就走了，离开这个世界了。这也是给诸位做了一个样子。诸位看看我这个样子，你应该有所启示。
我这一生没有寿命，没有福报啊！在佛法里面讲的，前世大概是修慧不修福啊，幸亏有一点智慧啊，给众生呢结了一些善缘，所以遇到都是很好的善知识啊，本身就有个条件，我跟诸位也讲过好多遍了，好学啊，我肯学，欢喜亲近善知识啊，欢喜读善书，这个是我本身具备具足的条件啊，没有福报。现在大家看到，我有一点福报啊。上个月玉明法师到这来看我，那个法师会算命啊，他给我算了，他说：“法师啊，你走老运了，你现在心想事成呐，做什么都顺利，都成就啊。”啊，寿命啊也延长了，都没有求啊，我没有求福，也没有求寿。往年李炳南老居士在台中讲经教学，看到学生当中有命薄的人、短命的人、没有福的人，李老师特别劝导他们发心弘法利生。老师说，弘法利生是世间第一大福啊！我也是他劝导我，我才走上这条路啊！真有效果，但是一定要身心世界一切放下，发心为佛菩萨工作，为一切众生服务。一切众生有福，佛菩萨需要你服务，自然得到诸佛护念，天龙善神拥护啊！你不要去找他，他自然就来了。绝不要自己用心机，要想做什么做什么，那就错了，那就决定造业了。造业是减损自己的福报，这是说你过去生中修集的福报减损了。了凡四训感应篇里面说这么多话，实在讲只是说一桩事情，一饮一啄，莫非前定啊，都是你自己定的，说明事出事法就是一个大的因缘果报。你明白这个道理，一种善因，存好心，说好话，行好事，做好人，你的果报就殊胜了。学佛，佛就是我们的典型，佛就是我们的模范。佛的心清净、平等、真诚。佛对于一切众生慈悲爱护，照顾无微不至。
真诚恭敬对人对事对物。我们要细心观察，要知道怎样去学习。佛不但是言教，佛有身教啊。佛教给我们的都是尽善尽美啊，所以切入佛的境界，我们的活动空间就大了。活动空间是尽虚空变法界啊，你所想的、所考量的，绝对不是一个小圈圈，绝对不是一个世界啊，而是无量无边诸佛刹土。这个胸襟多大？正所谓是量大福大了。所以佛的佛慧圆满，没有不能够包容的。我们今天说一个道场，几个出家人住在一起，彼此互相不能够相容，他还有什么福报？他那个福报可怜了，太小了。想尽了，三途去了。这些事理的真相，我们不能不清楚，不能不明了。造神真有，绝不是假有。不但造神，这一个家庭里面鬼神很多啊，门有门神呐。诸位要是念念礼记，你就晓得，原来是每一个房间、每一个角落里头都住的有鬼神。我们起心动念、所作所为，人没有看见，鬼神看得很清楚啊。明朝于敬义居士遇造神记，这一篇文字是他的同乡记录的，全都是事实。这篇文字复印在《了凡四训》里后，我们过去曾经讲过一遍，也讲得很详细，可以做参考。遇造神不止于敬义一个人啊！我们在古时候古人的笔记里面看到很多，他这一篇写的最详细，写的最精彩印光法师把它流通了。读书人、修行人，往往自己以为很善良，别人看起来，你也很不错，每一天都是做些善事，说好话，行善事。于敬义早年亦复如是，但是一生贫穷潦倒，自己以为自己都行善，没有做过什么恶，老天爷这个果报不公平，
灶神很慈悲，灶神知道他是个读书人，点化他，他能接受，他能反省，这才实现。告诉他，你的行为好像是善的，你的念头太恶了，意恶，你自己不能够反省的，因为你念头恶、意恶，你所行的善都不是实在的，都不是真的。所以天地鬼神鉴察，你从年初一到腊月30，没有一桩是真的善事，全是敷衍假的，做样子给人家看的，假善呢，不是真善呢。灶神给他这一点，他恍然大悟，他才真正晓得。人造作恶业不怕，怕的是不能回头，怕的是不能觉悟。肯回头、肯觉悟，都有救。个人如是，家庭也如是，社会、国家、世界都是一个道理。那么现在劫难现前，大家都知道啊。这个劫难有没有救呢？决定有救。从哪里救起？从人心救起，从自己心里面救起。自己的心必须要做一个大转变，断恶修善，破迷开悟，就得救。希望我们大家要认真，要努力，要改过自新。不但自己得度，也帮助了别人。这个才是莫大功德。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讲到这里。